人生万变，起跌无常，风雨同路，与你同行。近年嚟，好多華人嚟到烏干達。佢咁遠水路嚟到呢度，為咗乜嘢咧？都為兩餐。工作哈，生意啊，這邊賺一些錢。但係喺異國他鄉嘅生活並唔容易。喺度，你十個裏邊，起碼都有六七個都係俾人偷過、俾人搶過。我们在这边不懂英文，比如说要去医院啊，有一个生病啊，或者是去银行啊，就比较困难。我们前一年的话，几乎就在维持着生活。虽然遇到困难，但是一直有人关心他们。我家这个女儿差一点就保不住，然后是吴师母跟吴长道他们叫我们祷告。有很多短宣队来，就是来我店里做祷告呀、分享啊。他们的事情啊，经历啊，这样子。乌干达共和国位于非洲东部，横穿赤道。由于整个国家坐落在高原之上，又有众多湖泊河流，以致气候宜人，风景秀丽。近年来，乌干达的经济发展相当快速，加上社会稳定，民风淳朴，治安比邻近的东非国家相对安全，所以吸引了很多華人來到這個國家發展。其實烏干達大約有2萬到4萬的華人，他們的分別是有些是在公司裏面做員工，或者很多的大型的企業是做基建的修橋補路的，都佔了大部分。而我們在首都裏面去接觸那些是自己來做生意，或者是啲企業嘅後勤嘅總部裏面一啲嘅員工，咁裏面都有唔少係有大學嘅水平啦，喺度做一啲幫手做啲管理啦。咁有啲做小生意嗰啲就係一啲嘅小商品嘅批發貿易，偶爾都有啲人係去開廠嘅。咁但係小商品嗰個嘅貿易生意，隨住近年啦，烏干達當地人都懂得去國內入貨嘅時候咧，咁其實佢哋嗰個嘅經營的環境、空間都是收窄了的。劉澤榮牧師從香港來到烏干達已經2年多，因為他經常去探訪一些華人家庭，所以對這裡的華人生活有一定的了解。今天和他一起去探訪的是丁神，他定居於加拿大的卡加利，今次是他第一次踏足非洲，希望藉住探訪當地華人的機會，可以分享基督信仰。雖然只是短暫的接觸，但是已經令他有很深刻的感受。這邊的華人也是異國他鄉，其實也是很不容易的，離開家人，那在這個地方就是短暫為了他的工作生意啊，這邊賺一些錢，但是他們還是心里还是一个没有很着实的着落这个地方，所以我们有跟一些华人有交流，因为他需要，所以我们跟他一交流呢，他就比较会释放。同丁神一起来的还有 Cindy， 他已经是第二次来乌干达参与全福音的工作。为什么 Cindy 会再踏足东非这个国家呢？
通常呢個個工場咧，你唔想去一次嘅，係冇意思嘅，因為你根本都唔可以同佢哋建立關係嘅時候，仲講咩福音咧？係咪？咁當然有一個關係度啊，好似見到阿東個太太嘅時候，哎，佢認得我啦，或者我認得佢啊，你個女又大咗啦咁，我哋會有好多話題啊，係咪？咁所以咧，就未講福音之前，我哋有啲話題傾下，就輕鬆下，做個傳福音好有幫助啊！好，這個呢？Sandy 口中所讲，阿东的太太就是可欣。他们两夫妻2012年来到乌干达开理发店，希望可以发展自己的事业。原先是我有一个朋友，然后在这边是从事做贸易的，然后说这边投资还不错，然后我就是因为这样我就过来了。就是乌干达这边有个朋友，他说这边没有人开理发店的，这样说。但是他说中国人不多，我们就想着说没有人开理发店了，我们过来的话，那肯定是很不错的生意。就是说有时候想象都是美好的，其实过来的时候根本不是这样子。刚开始没有人知道我们开理发店，所以说我就跟我老公去发名片，去那个威廉姆街，就是批发商城那边发名片，一家一家的发过去，人家还以为我干嘛呢。因为之前这边没有，那你一个女的拿着名片，人家说你开理发店或者怎么样，有的人就感觉是不是不正经的呀，或者是说怎么样啊，所以说那时候也感觉有一点蛮不舒服的那种了，就是说为了做一点生意还要这样子的去跑，这样子去了。来的时候都是抱着很大的理想来的，结果就是肯定没有想象中那么好，毕竟跟中国还是不一样嘛，在这边，因为交通这里很不方便，因为大家平常也忙着上班，然后只有周末有时间出来，所以说在这边的话，生意就是基本上都是做周末的生意比较多。我们前一年的话，几乎就在维持着生活，因为这边乌干达这边的中国人，他也算是说比较省。有的人嘛就觉得说，哎呀，反正就随便推一下，自己在家剪一下就好了，所以说刚开始的生意也不是很好。开店初期生意冷淡，但是有一班基督徒经常来探访阿东和可欣，令他们在异乡得到一份温暖。因为刚开始来这边的话，认识的华人也不多嘛，然后有认识的华人就感觉比较亲切，这样子，特别是教会的人，是吧？他们都很热心。最主要的是因为我们在这边不懂英文，你也知道中国大陆很多都是像我们出来的都是很少会懂英文的。啊，你比如说要去医院啊，有一个生病啊，或者是办点去银行啊，要办点什么事的话，这个就比较困难了，因为这边这些地方都要是。专业术语嘛，跟普通的那些交流是不一样的，所以说这个陈师母啊还有吴师母他们确实帮了我们很多。但是那时候师母他们呢就也经常来跟我说起主耶稣啊怎么样怎么样，但也来我家做有时候也来我家做祷告会啊，这样子。刚开始其实也有很多短宣队来，就是来我店里做祷告呀，或者说来我店里做什么活动，我也是很欢迎的。但是我那时候就觉得我可以让你们来我店里做，但是我就是心没有说去推向去向往主。开店两年之后，阿东的理发店慢慢有了知名度，生意开始稳定，可欣亦发现有了新人。就在他们期待这个小生命到来的时候，怀孕三个月的可欣突然大量出血。刚好那天晚上师母他们在就住在这边楼上的一个套房里面，也像我这样子的然后祷告会完了，我在店里差不多晚上九点多，哇，一下子出大量出血，吓死了。然后去医院呢，医生就帮我们做了 B 超，就说可能是胎盘破裂，胎盘破裂到50%的话，孩子就保不住了，这样子。哇，那时候我跟我老公真的是，就是说，心里特难受，特难受。
就是说你假如说要有什么可以让我们承受的，我宁愿承受能保住这个孩子。好了，最后呢就是吴川道吴师母刘师母刘牧师他们就过来安慰我们，然后呢就在医院里面，然后呢就为我们祷告。经过一夜的祷告，第二天再去做 B 超，真的出现奇迹，居然说不是胎盘破裂，而是胎盘旁边裂了一小缝那样子，就是一点点，就是叫我好好的待着，然后呢就是不要说再有新的血流出来的话，孩子就可以保住了。那时候我家这个女儿差一点就保不住了，然后是吴师母跟吴长道他们叫我们祷告，其他你不要靠，就是靠主，就是这样。最后出院了以后呢，然后医生跟我说要在家足足在床上躺两个月，那时候但是还是说不能保证说你能保住孩子。最后那时候刚好短宣队来，然后呢师母他们就来我家里，然后每天为我祷告啊，然后我自己也祷告啊，这样子，然后终于把孩子保下来了。所以说从那以后呢，我就感觉相信有神的存在，所以说就慢慢的去接近神。比如说宝宝有什么不舒服呀，或者是说我遇到了什么，比如说有的时候心里遇到什么事，我就会向神祷告。其实华人在乌干达经常会遇到各种各样的问题，讲起来刘泽荣牧师就有好深的体会。华人最初来到这里就会面对语言的障碍、文化适应和一些疾病的威胁。事实上疟疾在非洲里面很普遍，尽管我们华人都很小心，但我两年里面这里都有好几位华人是因为疟疾而是去世的，所以这种心理威胁在华人里面都 是有的。另外就是那个治安，几乎在这里你十个里面起码都有六七个都是被人偷过被人抢过，这种治安也都形成有时他们夜晚不是很敢出街，甚至有些公司他是落了命令是夜晚员工不准出去的。我试过有个弟兄他是管工来的，我不让员工出，我自己没有理由夜晚来参加祈祷会的。变成我们觉得这个都很明白，有时我们夜晚去搞聚会呢，其实都是面对一些难处，搞培训就更难一点。所以我们的教会的培训工作很多时候都集中在星期日。除了疾病和治安差，还有些困难是在心理层面的，比如身处异乡的孤独和对未来方向的不肯定。看到有很多是有家庭放低了国内的老婆仔女来这里，如果时间一长，他们很多都面对婚姻里面的问题。有些可能是国内 的妻子发生一些婚姻以外的问题，或者有些在这里都受到很多的诱惑，小则可能是两夫妻的婚姻面对冲击，大的可能连个家庭都散了。其次我们都接触一些年轻人，他们带着理想带着期望这样是来这里去发展，但当他们去到两三年之后，他们就想我要不要继续，就会产生一个去留的问题。有一篇的文章，他的题目就令到我们很明白他的处境，他叫做留不住的非洲回不了的中国。咁之後，佢哋要面對繼續留低，佢哋覺得未必係佢最長遠嘅。但係依家要翻去咧，又覺得好唔容易重新去適應翻國內，揾翻工作，或者佢嗰個崗位、佢嗰個嘅背景、技能已經有其他人取代咗佢啦。咁所以呢啲都係我哋認識呢度嘅華人或者弟兄姊妹咧，係有啲呢方面嘅掙扎。佢哋又有學問啦。又年青啦，咁佢變咗啦，係真係佢哋如果佢哋個夢唔喺呢度能夠完成嘅話啦，佢就會走，覺得就真係可惜咯。回國抑或留低，係好多烏干達華人都會面對嘅問題。不過亞東同海恩暫時唔會考慮翻回中國，因為佢哋目前最擔心嘅係生意嘅好壞。去年過年回國，然後。回来的时候呢，因为
理发店，人家看着我觉得我生意好，又多开了几家。然后那时候真的是很焦悴，因为我们家房子刚买，然后呢又要交房贷，然后忽然间又多开了几家理发店，所以心里就更加难受了，这样子觉得压力很大。所以说师母他们就说，他说可心，你试着跟上帝说，跟神说，然后去祷告。刚开始的时候呢，我就试着去祷告，刚开始有开一个巴蜀餐厅，那边有个他一下子开起来就把价格降下去，你知道吗？我以前剪一个头一个是50,000，然后他一下子降到35,000啊。中国人都会说贪便宜啊或者怎么样哈，但是他开了好像都没什么生意。最后呢，他那个哥哥就把餐厅转掉了，然后他理发店也没开了。可是呢，一波完了一波又来，他关掉了，阿里兰那边酒店那边又开起来了，最后温州酒家那边又开了，所以说这样子的话，我们就感觉多多少少都会受很多影响。所以我怎么办呢？靠我们自己的话真的是没办法，所以说我只能跟我老公说，我说我们只能祷告。祷告完以后呢，求主给我放松的心情，让我有平静的去面对这一切。感觉以后呢，就感觉整个人就放松了好多，就没有说像之前那样子，这怎么办呀？啊，这开了这么多家，这生意要怎么做呀？祷告了以后就觉得说没关系，我信靠主，主来帮助我们。所以说我把所有的一切就交托在主的手上，我自己就不用那么担心。有一个亲子乐的聚会，一班年轻的妈妈带着仔女来到，唱唱诗歌，分享一下做妈妈的心得。因为在乌干达有生小孩的也很多，然后刚开始的时候就是大家都没有说什么亲子了，就是偶尔有时候聚一聚。到最后嘛，因为我店接触的中国人比较多，然后我这个人嘛，我也爱热闹，就是说也喜欢小孩子。然后最后呢，师母他们就说，那我们成立一个亲子了，就是由妈妈们带着孩子们这样子一起聚一聚啊，讨论怎么带孩子，因为那时候孩子小嘛，讨论怎么带孩子啊，然后呢就是唱唱诗歌啊这些。可欣是其中一个参与的妈妈，她也经常邀请朋友一起来参与。我那些朋友不是说每个人都信主的，他们有的就是也是信佛的这样子，但是为什么他们会听我的，然后呢跟我一起去亲子乐？我觉得这真的是神在后面推动我，让我有那个信心叫他们。就像我那个朋友，刚开始他还不去，最后呢我就说，我说还那边怎么样怎么样，然后他就去了。所以说你要是说真的靠我们自己的话，他毕竟是没有信主的，有的人是比较忌讳这些。哎呀，我是信佛的，我不会去跟着你去，祷告呀，或者是说，听什么耶稣什么什么的这样子。所以我4个孩子都在教会里面慢慢的成长。Cindy 正在向年轻的妈妈讲述自己点样带领4个仔女一起翻教会，点样帮助佢哋认识基督信仰。当然啦，佢冇我咁嘅年纪，唔会经历咗咁多，系咪？佢亦都冇40蚊仔，但我真系经历过嘅时候咧，我同佢讲啦，因为佢哋呢个借镜咯，系咪？即系每样嘅经验都系唔同，不过咧喺借镜嘅里边啦，或者喺人哋嘅经验里面啦，睇可唔可以抽咗啲可以自己用得着嘅咯，系咪？那好吧，咬咬牙哈，那就是就我们剩了一点点，每个月能够剩一点点的钱。丁神亦分享自己家庭的故事，讲起曾经经历过的困难，他真情流露，而旁边听的妈妈都跟着一起流泪。我们来的目的不是就来看一看玩一玩哈，来这边呢还是能够更多的跟他们有在心灵上有很好的沟通，
所以我就愿意分享，让他们能够来看见这个主是活的，是可以我们随时的帮助。每年都会有不少基督徒好像 Cindy 和丁神一样，从不同的国家来到乌干达去探访当地的华人，关心他们的需要。我们感谢神，我来两年其实都有很多短宣队来到当中的，咁亦都係有外來短宣隊，亦都係我哋一個好嘅機會，向華人去做一個宣傳。因為佢哋都會帶住一啲好奇，有啲外國人點解華人會嚟到呢一度去做一啲佢哋覺得好傻嘅事情。我哋喺即係去到探訪啦、街頭報道啦，我哋都會見到佢哋都係樂意去真係去聆聽短宣隊佢哋好多生命嘅見證啦。咁所以我哋覺得短宣隊嚟到，是对这里的环福音事工是有实质的帮助。其实以前我还没真正就是接触神的时候，那短宣队我记得有一个是从加拿大还是美国过来的那个大姐，她来我家就是跟我讲她的故事，讲了两天，就是两个晚上。其实我那时候听了，我是觉得心里很感动，就是，但是说，因为我们没有经历过的事情，所以说会有一种去怀疑的感觉，知道吗？但是现在自己经历过了以后呢，跟他们沟通啊，都会说想到一块去这样子。比如说他说起他的分享，然后我马上就会想，就会说出哎我的分享，就像说就是依靠这个神，就是这样子的。依家逢星期三，阿东屋企都会有聚会，一起唱歌，一起祈祷。每次在我家做完祷告会以后，心里就感觉特别开心，没有说像以前那样子，好像是有点任务，好像你们来我家，我是欢迎的，但是就是没有那种全心全意的去向往了这样子。但是现在呢，我每到星期三我就感觉很开心，哎，师母他们又来我家做祷告会了，就是这样的感觉。短短几年的时间，阿东和可欣在异国他乡曾经历过生意惨淡，亦都担心过保不住孩子，但是在每一次的困难当中，他们都得到满满的关心和帮助。而最感恩的是他们能够认识主耶稣基督。特别想对神感恩，就是因为甜甜，真的，还有就是说可以让我信靠他。一家人的和谐啊，还有店里的生意各方面都是蒙神的恩典给了我这么多，所以我很庆幸认识了这么多的兄弟姐妹，还有我们的这位神。在坎帕拉的探访虽然只有短短几日的时间，但是丁神和 Cindy 的生命已经影响了一班生活在异乡的华人。同时间，华人信徒对于传福音的热切亦都鼓励着他们。我也看到这个宣教士啊，这边他们的生活其实给我是很大的触动。这两天呢，在我们一起坐车在旅途，我看他们都很辛苦，比我年龄大，都是非常的辛苦，也好像也是一个 wake up call 啊，信主了十年了，其实是需要一直一直的更新我们的心意，需要更新。那有的时候时间就容易冷淡了，其实这个对我呢，就是要挑起我一个火热的心，更加热切的是将剩下来的生命呢，是多啲去短宣，多啲去帮助啲未有认识耶稣基督的人，其实呢啲我哋嘅心志嚟噶。以生命影响生命，以耶稣基督的爱来到去传递爱，让福音不断被传扬出去。多谢大家收看恩语之声，如果想更多了解这个节目，欢迎打来我们的热线电话31064444，或者浏览我们的节目网页